一位年轻的人呢，要自己做自己的贵人。贵人在哪里？做不到啊，自己贵人。你要准备第一，我的信心具备。你信仰了以后呢，你要愿意。心愿行，等你有了心，有了愿，要实现，要修行了。现在又看了这个清净人的前途，在佛教里面最有发展的。你对自己，你不能不信仰啊。假如你们当中所有的人都有晓得一个佛光山是你的，是你们的，是你有一份的。佛光山是谁的？你们要承认是你们自己的。